尤其是蓝军的，以及无法再忍受民进党执政的这些所有的国人同胞团结起来，当然也包括郭台铭董事长，是吧？再一次呼吁，此时此刻的团结，顾全大局，大处着眼，发挥大爱，比什么都重要。那我想再一次的表述我对郭台铭董事长这个所谓他今天这些政治动作，如果要退党的时候，我提出一次内心的呼吁。并没有了解很清楚，在昨天才了解一部分。非常感谢连战前主席以及马英九前主席、吴敦义主席、洪秀柱前主席、朱立伦前主席以及一些其他所有的国民党的大佬，他们31位真的是忧国忧民，担心中华民国的前途跟台湾的人民同胞的未来。以他们很多退休的年纪，应该都是含饴弄孙，都是退休的年长，这个时候还跳出来联署公开呼吁蓝军要团结，显然可以看得出来他们是非常非常的忧心，非常忧心。那我除了感谢之外，我也希望这个声音也能够让所有这次总统大选参与的蓝军的好朋友们能共同来思考。